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。第一条是，科技股周四未能反弹，纳斯达克指数创下自2022年以来的最差日表现。即便芯片制造商台积电 TSM 公布了超出预期的业绩。下面这条，福特扩大超级皮卡生产，重新调整原本用于大型电动汽车生产的工厂。尽管电动汽车需求疲软，福特仍是美国第2大电动汽车制造商，并报告第2季度电动汽车销量强劲。让我们关注，芝加哥联储主席古尔斯比暗示，美联储接近降息，并警告称，如果官员们等待太久才放松货币政策，则存在经济衰退的风险。下一条，美国国债即将突破35万亿美元大关，但这一话题在本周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上先有讨论。总统拜登在全国竞选期间也鲜少提及。接下来这条，特斯拉在加州汽车注册量连续3个季度下降，表明其面临挑战。高利率和激烈竞争导致消费者选择更便宜的混合动力汽车，导致电动汽车需求疲软。特斯拉潜在客户在埃隆·马斯克两极分化的人设以及对共和党的支持和争议言论的影响下，对特斯拉电动汽车持观望态度。接下来这条，美国住房市场利好消息，抵押贷款利率较上周有所下降。30年期固定利率抵押贷款平均利率从1周前的 6.89% 降至 6.77%， 创下自3月中旬以来的最低水平。让我们关注，小型股近期领涨，因通胀数据好于预期，市场对美联储降息预期增强。但专家认为，拉力继续的关键在于通胀持续下降和经济数据表现稳定。尽管小型股表现强劲，但专家建议避免单纯投资罗素2000指数，因为约1/3的成分股无利可图，且在利率较高的情况下面临再融资风险。接下来这条，拜登政府宣布，超过 3.5 万名借款人的12亿美元学生贷款将通过公共服务贷款宽恕 PSLF 计划予以豁免。该计划惠及包括军人在内的教师、护士、消防员、社会工作者和其他公务员。自2021年10月以来， PSLF 豁免的债务总额已达692亿美元，惠及 94.6 万名借款人。在上一届政府任期内，只有 2% 或约7000名 PSLF 借款人获得豁免。接下来，奈飞2季度营收超预期，但因3季度营收展望低于华尔街预期，盘后跌幅高达 6%， 用户增长强劲，增加800万，但营收展望不佳，导致股价下跌。让我们关注，马斯克为特朗普背书，引发媒体关注。据报道，马斯克向支持特朗普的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捐款，引发对其政治立场的猜测。然而，专家指出，科技巨头对特朗普的支持并不普遍，大多数知名科技人士仍支持民主党。下一条，医疗保健股在7月份反弹，但今年迄今为止的表现仍不及大盘。医疗保健板块的标普500指数 XLV ETF 自年初以来上涨 7.7%， 而标普500指数 GSPC 上涨了 16%。 医疗保健行业的收益已连续6个季度下降，拖累整体标普500指数的收益增长。然而，分析师对第2季度收益持更积极看法。最后这条是， Netflix 将逐步淘汰其在美国和法国无广告的最低价流媒体套餐。该公司去年已在英国和加拿大取消该注册选项，基本套餐一直以每月 9.99 美元的售价提供给美国消费者。取消此套餐之际， Netflix 吹嘘其推出不到2年的广告支持服务非常成功。该服务每月收费 6.99 美元。对于无广告体验， Netflix 提供的套餐起价为每月 15.49 美元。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，我们6小时后见。